现在我们就来编程解析 OBJ 的模型。首先，我们使用 Xcode 创建一个新的项目。在这里，我们要选择 OS 叉下面的 Application， 然后选择 Command Line， 然后给我们的工程文件取一个名称。之后就创建我们的工程文件。现在我们就来编写一下我们的 OBJ 解析器。我们先在头文件里面定义我们的解析函数。然后我们来实现一下我们的这一个解析函数。在实现函数之前，我们先来定义两个简单的类型，一个是 Vector3D， 一个是 Point。Vector3D 则用来表示我们的顶点以及法线， Point 则用来表示我们的 UV 数据。然后我们先来打印一下我们的 OBJ 的路径。然后我们分别定义三个数组，用来保存我们的顶点索引 UV 索引以及我们的法线索引。然后我们来分别定义我们的顶点数据、我们的 UV 数据、我们的法线数据。现在我们就来读取我们的文件。我们打开我们的文件，以只读的方式来进行打开，然后我们来判断一下我们的文件是否打开成功。如果没有打开成功，我们就打印一下没有打开成功的消息。然后返回为 false。当我们打开我们的文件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来读取我们的文件。我们来定义我们的关键字为128个长度，然后我们来扫描一下我们的文件内容。
如果我们读取到了文件的末尾，我们就退出我们的循环。然后我们来判断一下，我们读取到的数据，如果我们读取到的数据为 V，那么就说明我们读取的这一行为顶点数据，我们就定义一个顶点数据，然后读取我们的顶点数据。将我们读取到的顶点数据保存到我们的顶点数组里面，然后我们来判断我们读取的数据是不是为 VT，VT 则表明我们读取的是一个 UV 数据。然后我们就来获取我们的 UV 数据。然后将我们获取到的 UV 数据保存到我们的 UV 数组里面，然后我们再来判断我们读取的数据是不是为法线数据。如果我们读取的数据为法线数据，那么我们就获取我们的法线数据。然后将我们的法线数据保存到我们的法线数组里面。最后，我们来判断我们获取到的数据是不是为面数据，也就是三角形的数据。然后，我们来分别定义我们的索引数组、我们的 UV 数组、我们的法线数组。然后我们就来获取我们对应的索引数据。这是第一块数据，也就是第一个三角形的顶点数据。这是第二块数据，然后这是第三块数据。然后我们来检查一下我们的数据是否完整。如果我们的数据不完整，那么我们就解析失败。当我们获取到每一个三角形对应的索引数据之后，我们将索引数据分别保存到我们对应的索引数组里面去。然后我们保存我们的 UV 索引数据。
最后是我们的法线数据，最后是我们的法线索引数据。当我们遇到其他关键字之后，我们就不再做出任何响应。我们就直接吃掉这一行。经过上面的这一系列步骤之后，我们就获取到我们 OBJ 模型的顶点数据、UV 数据、法线数据，以及它们对应的顶点索引数据、UV 索引数据，以及法线索引数据。当我们获取完之后，我们就需要根据我们获取到的索引数据，来对这些数据进行组装。那么我们就分别获取我们的顶点索引，我们的 UV 索引，我们的法线索引。当获取到索引之后，我们就可以从我们的数据里面获取到对应的数据。首先是我们的顶点数据，然后是我们的 UV 数据。最后是我们的法线数据。获取到对应的数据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将它保存到我们的数组里面去。最后，我们需要保存我们的索引数据。那么这一步也就完成了我们对 OBJ 模型的解析过程。然后我们现在来解析一下我们的 OBJ 模型。然后我们将我们的 OBJ 模型拷贝到我们的工程目录下面去。拷贝之后，我们来修改一下我们的 Xcode 的配置。在 Copy Files 里面，我们修改一下，在这里我们改为我们的工程文件的目录，这里我们删掉，这一个选项我们勾选掉，然后将我们的模型文件添加进去。
添加进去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来解析一下我们的模型文件。然后我们需要分别定义几个数组，用来保存我们的顶点数据、UV 数据、法线数据以及索引数据。然后我们再来打印一下完成的消息。现在我们来运行一下。那么这一个过程，也就是我们 OBJ 解析的整个过程。那么今天的课程就到此为止。在下一节课程里面，我会给大家讲解到如何显示我们解析好的 OBJ 模型。